收看第2个小时的庶民大头家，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台铁的前董座杜维退休之后呢，由交通部的正次暂代了2个多月。那么现在行政院拍板定案了，决定把这位高铁董事长郑光源把他派到台铁去来接任台铁的董座啊。那高铁的董座出缺该怎么办呢？竟然是由史哲来接棒啊！这消息一出，真的是震撼舆论界。因为我们仔细看看这2个人的学经历，就可以发现真的是很不一样啊。因为史哲他完全的经历都是在这个所谓的文化界，没有任何的交通营运或是工程的经历。但反观郑光源的学经历，这真的都是在交通界啦啊！你看长荣航空的总经理、董事长啦，高铁执行长、总经理等等啊，全部都是跟交通有关。可是呢，郑光源要转战去台铁之后呢，他的薪水是直接少了20万，因为高铁董座的月薪39万，年薪大约是800万呐、这样的安排真的是让大家跌破眼镜啊！奇怪了，有人就说，难道是好学生呐、交出了好成绩，结果是被惩罚了吗？这蔡委员怎么看？我们先说一下2个人哦，史哲当然是因为陈局的拉拔是标准的局系人马，那局系人马有位置就赶快抢占，有好吃的好喝的，当然要由局系人马先享受啊。因为至少目前这个陈局还有一点点的影响力哈，不赶快抢占喝康好缺，这个对不起陈局啊。我们来看看哦，这个史哲只有大学毕业。而且以前哦，都说他在搞文化的，事实上他也不是学文化，他学资讯的啊。然后后来这个当过什么劳保局的总经理，因为陈局当时劳委会主，他当劳保局总经理，然后又因为陈局跑到高雄市去当什么新闻处长，后来转文化局长啊，然后来转副市长啊等等，那最近才升任文化部长哈，那不管如何啦，反正是局系人马，对民进党忠心耿耿啊。那最后给他一个非常好的缺，就是高铁董事长。相对的，高铁的营运状况现在非常好，可是高铁有一段时间营运非常不好，这个就找了郑光源来整理高铁，把高铁从财务的泥淖里面拉出来。那高铁这个郑光源的学历是什么？是麻省理工学院的硕士，然后交通大学的博士，这2个都响叮叮的学校，没有任何灌水的哦，没有灌水的啊。那他出身是什么？长荣海运的副总经理，长荣航空公司的总经理，长荣航空公司的董事长。那最重要，他为什么会从长荣的专业经理人？长荣专业经理人的待遇绝对是比高铁高很多了。他为什么从这个长荣的专业经理人哦来转任高铁了？是因为当时国民党的交通部长叫叶匡时，跑去跟长荣借将。他说：“我们现在高铁乱成一团，希望能够有一个专业的人来帮忙处理。”所以郑光源他不是国民党，也不是民进党，但他是国民党的交通部长叶匡时挖来的啊，拜托来的呀。他的薪水当时已经打了好几折了哦。这个长荣海运的董事长的薪水都1000万起跳的啦啊，1000万起跳啊。那现在哈，他来接这个高铁董事长，听说是36个月，然后39万，所以有800万。他是名副其实，学历、经历、能力3合1啊。那现在啊，把他派去当这个台铁董座，当然是他是一种年纪大了，但是牺牲奉献的精神啊。想说不嫌薪水高低，看能不能让台铁起死回生。那我们在这里要祝福他。相对的，高铁这么重要的台湾的一个经济跟交通的架构，找一个史哲去，表示民进党根本看不起台湾人啊。这个只是把高铁董事长拿来作为奖赏他们派系工程的一个力量，因为史哲在辅选陈局啊，辅选陈其迈，听说出力不少哦，因为他很善于在各界活动，但是搞高铁显然不是他的专长啊，不是他的专长。那既然不是专长的时候，为什么派他去，而给他这么丰厚的待遇，就奖赏工程，奖赏工程？这个是马英九时代做不到的啊！马英九时代只会把郑光源找出来，给他比长荣航空还低的待遇。那些民进党来更厉害，把他从这个高铁还算800万的，一降到200万的台铁去啊！
如果他没有怀着一种交通人那种处理问题、解决问题的心大概也不愿意接受这种工作。那年纪比较轻的死者呢，年纪轻轻就开始享受民进党的荣华富贵这个一人得道，鸡犬升天。那他是鸡也好，他是犬也好，他总是可以吃到很好的高铁董事长的粮食。那我们这里就当作看笑话吧。反正民进党用人的角度就是这样子。那没有人制衡啊，所以要有人制衡，光靠在野党可能不够，因为一个在野党已经被打趴在地上，那一个在野党现在伤痕累累，所以要靠什么？党外在野大联盟。好，双铁高层人士大搬风，消息一出这个高铁企业工会就点出说经营高铁其实非常需要高度的专业。面对这样一个人事派任，觉得是对这个专业经理人的一种侮辱结果呢，民进党也出来缓颊，就说哎呀，政治就是一种专业超级专业的。好啦，那么难道会搞政治就可以保证说这个高铁一定会准点、可以安全，然后营运都不会亏损了吗？过去就有民众发现说，民党不是拍一个大罢免的广告吗？说国家这么乱，读书没有用所以网友很会解读就是说所以其实呢，难道现在是要给年轻人指引一条明路了吗？告诉大家说，真的不用太认真读书专业没有那么重要，赶快这个找对了门路比方说参加一下民进党，是不是未来就有机会可以博得好职位呢？立文怎么看？那我们这个顾立雄也不过就是个律师他什么都能干对不对？他又可以负责国安，他也还可以当国防部长呢。然后民进党过去呢，选举输得越惨，官做得越大，也变成了是一个非常离谱的一个现象。今天呢，再度的也是刷新我们的这个三观高铁董座居然可以让一个毫不相干、没有任何这方面专业的人来接高铁董事长。高铁董事长是不可以拿来酬庸的，因为他不是钱多事少离家近。他也不是闲缺，他也不是让退休人士养老的。高铁的营运、高铁的盈亏，是关系到台湾的交通大动脉就可以如此轻易的交到一个毫不相干的人的手里。这不要说对高铁上上下下士气的打击了，那未来高铁出了什么样的篓子，他们根本毫不在乎这么离谱可以把这个位置就直接这样子拿来做政治酬庸没有其他位置可以酬庸了吗？掌握政权底下位置这么多，所以你看一看这个绿油油吃相有多难看，站得有多满每一个位置大家都抢得多难看。连高铁董事长都可以用来作为酬庸，民进党还有什么脸继续的拜托原本的高铁董事长？哎呀，你高铁做完了之后，再拜托还有一个更难的、更烂的、更糟糕的台铁，可不可以来帮我们收拾一下？大家都知道，整顿台铁，你用比登天还难来形容都不为过年年讲了有20-30年了。都想要改革台铁，都改革不动。然后人家是一辈子牺牲奉献，一辈子的专业，你怎么好意思跟他讲这个话？然后随后面呢，来找个史哲文化部长，他接文化部长都有能力都有问题了，问号都很大了，还接高铁董事长，这个跨界也跨得太远了吧？高铁的成立、高铁的兴建的过程当中，多少风风雨雨，大家还记不记得？争议不断，差点胎死腹中，留下多少问题？到了刚刚讲了国民党时代，就马英九时代，刚刚郑元兄讲的如数家珍，讲得很清楚。好不容易一个又一个的专业经理人把它给盘活了，让高铁能够顺利的营运下来到今天。现在民进党完全不知道天高地厚这种位置也可以拿来酬庸在民进党只要政治正确，认对主子，刚刚讲了，他不只是陈菊的人马，也是新潮流的人马，就可以一路官运亨通，
什么位置都能干，什么位置都能做，而且史哲还很年轻哎，我真的是觉得这个太矛盾了。他到底是因为退休呢下来酬庸呢，还是年轻有干劲呢？难道都没有其他的位置可以做了吗？我觉得赖清德在用人啊，摆位置太瞎了，而且他上任才短短的1年，已经出过很多纰漏，让你觉得不可思议的这种秀下限的低级错误。那这个时候到底是谁的手笔？又是潘孟安吗？这个赖清德加潘孟安，你不把台湾给搞垮，你不甘心是不是？这种位置怎么可以交给史哲这样的人呢？当然，史哲我不是说他一无是处啊，你没有别的位置可以摆吗？你非要把台湾的大动脉、交通大动脉、高铁交到这样的一个人手里吗？那下面的人其实当然了，史哲可以做个闲差嘛，对不对？他就做个现成的女婿、现成的官嘛，反正下面的有高铁的团队帮他把所有的事情通通都做好啊，这也是一种方法啦。但是这种位置你好意思吗？让每一天这么辛苦24小时不休息的这些高铁的团队，那人家心里作何感想呢？所以难怪民进党的人说不要念书啊，难怪民进党说不要努力啊。只要党政对了，减少奋斗30年。好，史哲传出要接任高铁的董座，那行政院的说法是说，其实是要借重史哲的行销长才。好，当然我们也肯定史哲应该是非常的有行销的长才，没有错。但问题是啊，这个真的只需要有行销的长才吗？过去史哲在文化部长的任内也爆出职场霸凌的争议，现在侯汉廷又踢爆说，史哲担任这个文化部长的时候呢，上班时间他曾经搭公务车去推拿诊所。问题是啊，李俊毅他不是才因为这个滥用了监察院的公务车而丢了这个秘书长的官吗？民进党说应该要检讨，廉政署更说要查。这也表示啊，包括呢这个看到这一阵子这个公务车之乱，连民进党自己内部都看不下去。结果呢，现在还要让史哲来接任高铁董座这个大肥缺哦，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啊？这算是自打嘴巴，还是他们真的其实不太在乎这些问题呢？玉珍委员，其实总统府他有这么多据说有6000多个职缺可以给嘛，那如果要再从中找到一个跟他的这个以前从事的工作，比如说文化相关的这个工作，给他一个职缺，应该没有很困难了哈。有这么多单位啊，不管什么国家电影馆啊，什么各方面好多。但是为什么要给他一个这个高铁的这个董事长的缺呢？我看他的经历里头，从来没有任何这个交通的专业嘛，或者就一点点都没有，可能。跟高铁唯一的关联性是他有做过高铁吧，但是高铁是一个现在是一个台湾的大动脉嘛，它的这个来来往往是非常重要的哈。那如果这样的筹院话，会让其实让高铁内部的人觉得说啊，其实员工如果没有办法有机会从内部往上升的话，他会觉得做什么都没有用哦，做什么都没有用。不过与其兢兢业业、专业的把自己的工作做好，不如去逢迎拍马。好，第二个用的不对的，其实用的不对的人在不对的位置，即便是民进党内部啊，我觉得民进党内部也会有不同的声音，但是赖清德看起来是一意孤行。所以为什么我在看说今天为什么有这个他在文化部长任内有做公务车这件事情，我就想到李俊毅那一件事情，就是说我觉得这些应该这些影片，因为这些都应该以前拍的。那文化部长也是以前嘛，一阵子了嘛。李俊毅那个可能也是一阵子了。那我们看到他们很多比如说那个民进党立委去吃火锅什么，那个也一阵子了，1月份的事情。好，以前拍的东西怎么会现在突然拿出来呢？那李俊毅那件事情，当然他们也做不对。但李俊毅那件事情，人家说就是有人要秘书长这个位置，但史哲这个位置，我想一定他今天拿到这个，一定也是跟人家竞争。那高铁的缺，可见高铁的缺是一个肥缺。我听说，据我的了解，这个原来这位高铁的董事长，现在去台铁薪水就少了20万啊，台铁好像是在20万上下，高铁是39万还40万啊，再加上其他的。那他一被宣布要担任高铁董事长，那他的这个在文化部任内的这个滥用公务车的影像马上传出来，我觉得这个也是民进党在内斗了。那民进党现在
看起来赖清德用人是还是一个很小的这个圈子，那用史哲看起来还是要，可能是还是要摆平党内的一些派系的这个力量，但是把国家的这个名气啦哈，就是说当做是一直酬庸的手段哈，然后酬庸又不酬庸在比较正确的地方，至少让老百姓觉得说，哦，你是这个专业做这件事情啊，我们觉得有信心啊，你是那个专业做那个事情，总是在你这个群里头哈，你民进党里头总是还是有这种专业的人，不至于没有嘛。那这样的用人方法非常的奇怪，我看可能是只是看那个待遇的高低，然后决定说哪个待遇比较好，给哪个派系的谁去接这个位置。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如何期待国家会进步？就像我们在说。就像我们在说，现在小孩子哦，就是都不会觉得说自己就觉得说自己努力念书好像没有用，因为之前那个青鸟这个场合，大家说那是一个就业面试的大现场嘛。那现在好像如果给年轻人的印象，整个国家给年轻人的印象都是说，其实做什么都没有用，不如跟对人呐哈，不如这个就是不如拿对党政哈啊这样子的话，专业的事情没有人做的话，对国家整个竞争力、未来的发展其实影响都很大了。所以我觉得赖总统的确要三思啦，这样子用人哦，整个国家影响太大。好，行政院砍掉了地方的补助了之后呢，怪立委说你们不支持中央啊，以后中央啊会协助支持总预算的县市。那么呢还强调说这个不是报复，这叫做轮回。哀轰说真的把国家当成你家了吗？苗栗县政府点出啊，其实啊教育建设的补助，他们从1月开始就遭到各种的技术性刁难延宕。那么县府为了要解决后龙国中10年来都没有运动场可以用的窘境啊，特别挤出了这个2.3亿元，已经完成了土地的征收，但是教育部却迟不肯核准2400万的新建经费，让苗栗县长钟东锦现在是气得在县务会议上直接怒批教育部的做法是太欺负人。民进党啊照顾自家人无所不用其极嘛，现在看到连专业的人士高铁董座的位置竟然都给要让出来，但是反观我们可以看到真正需要这个被照顾的像是弱势族群啦、学生啦，奇怪，怎么砍补助好像是丝毫不手软吗？难道真的不怕民怨有一天会业力引爆吗？董哥怎么看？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哈，这一次的一般那个补助款哈，让大家看到了很多真相啊。有些朋友说，为什么被砍最多的是屏东？因为屏东过去拿最多啊，191亿耶，高雄拿190亿，台南拿189亿，台北呢？台北138亿啊，台北中华民国人口最多400多万的新北拿113亿，各位你想想这个合理吗？屏东为什么多？因为赖清德最好的朋友叫做潘孟安啊，各位，屏东连立委的席次由3席都变2席，可见他的人口流失多厉害，对不对？大家可以看到了嘛，人口流到哪里？流到新竹县，本来立委只有1席变2席。你由这个数字就可以看到，民进党真的厚待自己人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了哈，在钟东锦讲出了这个话的时候，让很多人真的是非常的感慨，因为钟东锦虽然用无党籍当选，可是他是蓝营，那这一次所有的民进党他们干这种事情，他一点都不在乎啊，各位，你今天看到了我们所谓的一般这种补助款简单讲，它最主要就是社福还有教育，最主要这些经费或者一些地方的一些建设啊，那这一些你把它砍了以后，它怎么做啊？社福一定是针对弱势嘛，不用讲也知道，教育苦也不能苦孩子啊，那你怎么都往这边砍呢？因为他保护立法院，立法院由国民党跟民众党合起来过半数，所以他就这样搞啊。然后他们说现在什么都不能做了怎么可以砍掉636亿啊？讲得好像不得了了。2002年，那时候张进雄在当行政院长的时候，阿扁当总统，那时候被砍了685亿啊。那时候都好好的啊，那时候左荣泰、赖清德都在当立委啊，他们不知道这个故事吗？人家还是这样做啊。蔡英文在马英九当总统的时候，蔡英文说：“我们在野党就要努力看预算了，要至少要把它看20%啊。”他说：“我过去当过部会首长，我自己最清楚啊。
这些部位你把它砍10%，都能够活得好好的。各位如果不相信，你到蔡英文的脸书，他那个文章现在还在啊。砍10%都还可以活得好好的，这就是蔡英文讲的。那你们现在执政了，你们有被砍10%吗？没有啊，每个人假装在那边，然后好就用来做报复在野党，然后报复地方。那你在地方带起这个仇恨，用意是什么？很简单嘛，就是要告诉地方的老百姓，你看国民党多可恶啊！国民党他们把你们的一般性补助款砍了，所以你们还不赶快出来罢免他？这就是民进党的技术啊！但是这种丑陋的转移，其实一般老百姓也看得懂啊。所以我们今天可以看到了我们有这么多的地方其实老百姓他其实是要中央来做协助嘛。尤其很多县市，它乡情下条件比较差，所以你作为一个当家的，你要拿某些地方来补足某些地方。有些地方它真的薪水都花不出来，苗栗是一个很明显的地方嘛。那苗栗为什么被报复最厉害？老实讲，答案只有一个啊，苗栗是全台湾所有22个县市里面唯一没有被民进党执政过的了。大家可以看到了，就你可以看到整个台湾省这些，只有苗栗每个地方都被民进党执政过，那表示他什么铁板一块啊。所以民进党在这边做了报复，那他也看到了就是这边的老百姓对民进党根本看不上眼。所以我们今天看到了，在台湾来讲，一个专门在报复别人的政党，那他们用这种手法，然后到处在欺骗啊。那当然了，大家可以发现了当蓝营的力量集结出来以后他们就比较害怕了。那这样的情况越来越可以看到了，民进党在未来这1-2个月里面，一定会大量的用他的手法来对付这些地方的县市，然后他希望激起了民众很多的对地方首长的很多不满，然后再让首长去把他引导说，就是因为立法院国民党他们删了这个预算，所以这样的编排其实说穿了，他就是在为罢免添柴火。那我们看到了蓝营或者非民进党阵营的人，他们的愤怒其实可以看到了。我们地方很多弱势的人嗷嗷待哺，很多需要协助的那些人，他们现在也完全无法可施啊，因为他们碰到一个蛮横的政府。那这些政府这个政府他们就是做的就是完全为了一己之私，只想在立法院过半数。所以这场大罢免，各位朋友一定要站出来那你也可以看到台湾很自发的民间力量，党外也出现了在野大联盟。你要越多的人去呼朋引伴大家才能够让整个力道出来。民进党怕的就是选票，我告诉你，民进党执政就是想捞钱，可是他们只怕选票，他们要的就是选票执政来捞好处。那人民应该出来吧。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好，今天立法院3读通过修正军人待遇条例，还有这个退抚条例。明年元月开始，志愿役的加薪最高可以达到3万块钱哦，而且可以恢复上校以上退役军官子女的教育补助。但是卓奎表示，依据预算法的规定立法院要大幅的来增加预算，必须要跟行政院来这个征询。通过加薪条例就是叫做违反了预算法还有宪法。但问题是，财划法的第30条规定，政府给地方的一般性的补助款不得少于前1年。那民进党政府在砍地方的这个救命补助款的时候，那有想过这个所谓的违宪或是违法的问题吗？立文怎么看？立法院要通过，自然就是要给予他相关的法源嘛，哪里有来违法的问题呢？不是像民进党，因为掌握了行政部门，所以在没有法源或跟法源抵触的情况底下，也要怀查立照，非做不可，那才叫是违背法律，那才是违法违宪。
所以呢，卓荣泰太好笑了，怎么会骂立法院违法呢？立法院自己在通过法源的，立法院自己在通过法律的。卓荣泰，你可不可以稍微有一点尝试啊？第二个，不是民进党一天到晚配合美国要提高我们的国防军费吗？不是民进党念兹在兹的都要跟美国川普保证说我们会提高国防预算吗？那你的国防里头难道没有我们志愿军人的待遇啊？这不够重要，这还不够核心吗？也不过最高达3万，这中间有好多不同的层级呀。你没有一个好的待遇，你怎么能够招到人才？你怎么能够吸引我们的年轻人来从军呢？所以这就是根本的问题，也是最重要的问题嘛。更不要讲最近这几年通货膨胀这么严重，台湾低薪的问题这么严重，难道你要让我们的志愿军人也要勒紧裤带吗？所以从他们开始调薪，刚刚好而已，天经地义呀。那民进党应该跳出来主动说要调整，你结果反而是等到在野党说要调了之后，你还在那边唧唧歪歪的，然后意见一大堆，你还要挡，这种钱能省吗？这才是我们真正军队的主力耶，不是我们的大学兵，也不是我们的你们在那边动脑筋的娃娃兵，这才是我们真正的国防主力耶。然后你要调整国防预算，你却不愿意把钱花在他们身上，你只想把钱搬去给老美，你只想把钱搬给军火贩子，你只想把钱搬给美国的军工复合体。真正用命帮你打仗的人，你连这么一点钱你都要扣客，你这不让人心寒吗？而且我们的军人待遇有很好吗？没有。你说我们的军人待遇在全世界如果是数1数2的，就是干嘛还要再加薪？那我没意见。可是我们不是啊。你的军援都已经这么严重的短缺了，你还不愿意做一个合理的调薪？你还不如让这些人没有后顾之忧，充满了光荣感，而且可以吸引更优秀的年轻人来投笔从戎嘛。然后给他们真正专业的训练，成为我们今天国防最重要的精兵啊。结果呢？所以你今天民进党根本毫无国家安全的概念跟蓝图，更没有对于我们国防预算的整体的主张，如同我说要成立在野大联盟的一样嘛，你没有主体性，你根本不知道我们的国防需要什么样的军力，需要什么样的志愿军人，应该投资多少在他们的身上，你都没有想法。因为美国人没有跟你要这个钱，所以你这个钱你就没有在你的脑袋里头，就不存在。所以我们的国防没有自主性，我们不是看台湾的需要来决定我们的国防预算，我们是看老美有多缺钱来决定我们的国防预算。你说可笑不可笑？你说可悲不可悲？如果你真的重视我们的国防的话，为什么不愿意在我们的志愿军人身上花钱？你宁可当盘子、当凯子送钱给美国人，你也不愿意给我们的军人加薪。你这是哪门子爱台湾啊？所以啊，今天卓荣泰讲这个话，真的是让我们非常的心寒了。台湾有这么穷吗？台湾有穷到连这个钱都出不起吗？不是啊，你还有钱去投资那个虚无缥缈的阿拉斯加天然气啊，不是吗？然后你没有钱投资在我们的孩子身上，投资在我们的职业军人身上，保家卫国的军人身上，你要安怎讲会过去？我听不落啊！你敢讲，我不敢听啊！听了真的让人心寒啊！你民进党真的有办法抗中保台吗？你不要笑破我们的肚皮了！每天空口说白话，只会喊口号。你们呢？唯一会对付的就是在野党而已啦，其他的拢总无半步。我真的为我们台湾的3军的军人喊不值啊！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立法院通过修法，希望能够给我们的军人加薪。可是呢，现在政府说这叫做违法违宪，那他们要去砍地方政府的一般补助款的时候，怎么没有考虑过违宪违法的问题呢？玉珍委员。今天立法院通过的这个修正军人待遇条例、退抚条例啊，主要是3点了哈。第一点就是针对这个军人的这个增加到3万，战斗加级的部分增加到3万了哈，自愿役的部分。那第二点是有关义务役的部分，就是义务役的薪水待遇原来比较低哈，2万多，但是现在要把它加到这个最低工资，随着最低工资调，就是说现在最低工资是2万9， 3万零多少话做最低工资啊。那第3个就是有关这个上校以上退役军官子女的那个教育补助，这个上校以上退役子女的教育补助本来就是有的，以前就是有的哦，少校也有，中校也有，上校也有，但是后来被删掉，后很多上校因为军人都很早就从军嘛，20岁从军，20出头从军，到他退的时候才40多岁，那时候很多。上校他们的子女还正在求学的阶段，那事实上是很需要这个帮助的，所以那时候就说很多人就说，上校政府把上校的退役军人的子女教育补助取消以后，很多中校就觉得不要升上校，因为中校的有子女教育补助啊，那宁愿不升上校，所以今天恢复这个是只是恢复一些还给他们一些正义。那我们政府常常在说，大家都知道现在是少子化，那大家知道现在我们兵源都不足，那招募兵阿兵哥都找不到哦，常常很多方法都找不到。前一阵我们还讨论到，现在女生还当兵的还比男生多哈，那很多人都不愿意当，原因是什么？第一个当然当兵是苦的没有错，但是主要还是当兵的待遇也实在是太低了哈，当兵的待遇太低了。那如果我们要找到好的人才，我们当然是给他比较好的待遇，更何况当军人是一个卖命的工作啊。军人常常我在金门长大，我看看军人很多都是。在金门服役的军人啊，他们都真的是抛家弃子啊。那个老婆生小孩的时候也不在身边，小孩子生病的时候也不在身边哦，甚至有时候父母要过世，可能还要赶回来见最后一面啊。就是说，事实上军人常常1年365天，几乎常常都不在家，其实常常远离家庭啊。那个很多那个军舰哦，都告诉我，以前我在那个跟他们相处，他告诉我说，他们觉得他们很像单亲妈妈，就是。军人就是很辛苦，而且要调各地一直轮调金门、调马祖、调澎湖、调哪里，所以呢，给他们加薪，给他们一个安稳的保障，给他们没有后顾之忧，这个是政府应该做的基本的事情。没有想到今天在投票的时候，我们以为民进党至少不表示意见就好，但是民进党就是全员反对，他们就全员反对，他们就说啊，这个没必要啊，就。来上去发言啊，都说加这个薪没有必要啊，说这个像有的说法，就像这个卓荣泰说啊，这个你要增加钱，你应该先想出方法。其实我们没有增加什么钱呢，因为国防预算今年增加400亿嘛，国防预算整体增加，军人的待遇是在国防预算里头啊。那我们的那些，比如说一些我们自己造的一些。舰艇还没有好，速度很慢，也许都还拨不到钱的，速度很慢。那我们像美国买的，付了很多钱，很多东西都还没有拿到。那所以国防预算事实上一定都会有钱在里头可以云支的。那在这个时候给军人加薪，对军人来讲。对我们对国家来讲，都是一件非常正面的事情。我觉得民进党纯粹只是因为这个不是他们提出来的案子，所以他们就一味的这个反对。我刚刚有看到一些讯息，就是说从这个加薪的消息出来后，很多原来要退伍的阿兵哥也决定不要退伍了。那这个东西会让我们的国军至少除了光荣感，就是对为国家的爱国性以外，这种当军人的光荣感，军人的光荣感，你也要他吃得饱、睡得好，也要家人家有钱用啊。所以呢，民进党前一直在说这个坐飞机给他军人优先排队，那这个东西也很好，但是问题是给他实实在在的给他钱，给他这个好的待遇，这个其实是很好的。哦，民进党不要像是惯老板一样我们觉得你们都很重要，就好像上次那个退警条例，我们都觉得你们很重要，你们工作很辛苦，但是要加薪呢，不好意思啊，这个财政啊什么要研究再研究，一研究就好几10年都没有下文。那大家也要知道，我们买了很多的武器，现在又少子化，我们有那么多的武器，如果我们没有军人，我们武器是要摆在那里，是一个人要操作10台吗？3个人要开5台的那个坦克吗？所以。好的军人给他们好的待遇，给他们没有后顾之忧，这个本来就是我们应该做的我们觉得加这个薪一点都不过分。至于卓荣泰，他说这个
地方补助，我要再说一次，我们立法院当初在审预算的时候。总统后来有公告，审完以后我们送那个行政院送总统府公告，总统府的公告的这个华总经一至10000多少号的公告里头，有关地方直辖市跟县市政府的补助款，地方政府是第26项，里面写的是25011279万元，好，照列，这个金额是照列，我们没有删任何1毛钱。25011279万元，我们没有删任何1毛钱，我们删除的是其他中央部会浪费的这个部分。结果卓荣泰今天行政竟然以自己没有钱，然后去删这个总统府已经公布过的明令公布的这个公告明令公布的预算，就等于是法律。你可以自己往上云之，往下云之吗？不行啊。那如果可以这样子，不用来立法院审预算了，你觉得你没钱，这个没钱你就用多一点，那个没钱有钱你就用少一点，不是这个样子嘛？所以实际上，我觉得卓院长才是真正的违法违宪他们才真违法违宪。不过我很遗憾了，刚刚已经看到新闻了，就是说我们通过这个为军人加薪的条例，卓院长已经说应该是会提出救济手段，我想可能很快会提出复议，或者可能又要释宪那。给军人钱都还要这样子，你要怎么样？你要想看，你们给一些所谓的民防啊、黑熊的钱的时候，就大方不得了；给一些侧翼网军一些补助的时候，好像眼睛都不会眨一下。真正需要上战场的是这些人，真正为我们保卫国家的是这些人所以我觉得政府应该要再三思了。对，因为我们都认为这个民进党政府蛮会照顾人的你看这个绿油油是不是都照顾得挺好的？那我们的国军弟兄难道不值得对他们好一点吗？董哥怎么看？对啊，所以你看卓荣泰多可笑柯文哲当年当台北市长的时候，季节花重阳敬老金然后就到行政院去打诉愿，行政院打回票，他说因为柯文哲说这个违反预算法要编钱应该由我们市政府来编行政院打回票他的理由是什么？说上蓝竟已认定有抵触宪法。那为什么呢？因为他行政院认为说你这个应该是自己去考量的他已经通过了这个法令的案所以我们其实可以看到那时候的行政院其实跟现在的行政院应该一样。现在的行政院长既然说他还要再去讨公道，那我讲这个其实只是举一个。不到3年前的一个例子我们其实很清楚台湾的问题在哪里。我们台湾最大的问题在少子化我们的人员的民进党的人员有问题。台湾现在当前最重要的是这2大问题，少子化就是没有人可以去当兵嘛，没有人可以去操作嘛。那整个社会变成都是老龄人口的话，他没办法运作，这是一个非常浅显的问题。那尤其我们的军队。军队更难了。我们军队要招收了要16万5千人左右，我们只招收到15万2千人左右，低于80%的要求。美国要求我们要有85%的要求，我们做不到。这简单讲。那为什么做不到？很多人当兵当志愿役当一当，他自己认赔杀出自己赔钱自己出来不当了为什么？因为我们整个政府的领导让人家觉得未来没有希望那当然这2方的补助就是可以让我们的整个军中很多人愿意留下来继续打兵的。为什么？因为你要把人留下来才能够去操作武器。刚陈玉珍委员所讲的很清楚嘛，你没有人，你一个人3个人可以开5台坦克吗？这不可能嘛。所以政府不要用这个来做一些借口，每天讲好听。那我们知道，民进党从蔡英文当总统以来，就开始去砍这些军公教的相关的退休的一些然后民国106年然后又要求了非常多的把一些教育补助也把它拿掉。那你对人家来讲，一般来讲，尤其这些中校上校。他的年纪大概都是40、50岁左右，小孩子正在念书，念高中、念大学，这个时候你把它拿掉，对他来讲是一个沉重的负担所以你今天招不到兵，因为你对他不够好前阵子通过了警察、消防海巡的这些增加他们的一些优惠预算的时候，
你看民进党政府自己怎么骂？所以我们其实可以看到，今天台湾民进党政府在执政的时候，他们的看法其实很简单呐。他认为说这些增加预算应该由我来提出来，这样阿兵哥才会感谢我。警察那现在由我提出来，这警察海巡才会感谢我。他的想法就这样。为什么国民党提出了说我们超增预算5000多亿，哪个2300亿，每个人花1万块？为什么民进党反对？民进党认为说这个应该由我来提出来啊，要不然你们这些国民党会出去讲，就我们建议，结果赖清德接受了，老百姓应该感谢国民党。他们想法就是这样。我告诉你，这民进党首尔时时刻刻都在想选票，他没有想到台湾老百姓啊。那你如果不服从他，他就清算你；你媒体没有歌颂他，他就把你关台。就是这样。所以我们看到台湾整个这些现象都觉得怎么会那么扭曲？没有错啊。赖清德现在只想怎么样？只想蔡英文时代的立法院过半，可以为所欲为，可以成立党产会、党产条例，促转会、促转条例，天天追杀在野党。那时候可以为所欲为，现在我的立法院为什么没有办法过半数？所以他发起大罢免。各位朋友，这种邪恶的人啊，现在在领导台湾。我们其实大家就要站出来，用选票把赖清德给否定，不能让这种人为所欲为，心胸狭隘，而且不务正业，每天在搞这些仇恨，让人家觉得匪夷所思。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请帮我们搜寻庶民大头家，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川普上任之后呢，他大肆的来搜捕移民，禁止大学收外籍生，也引爆不少的民怨。加州的民众很不满这个移民跟这个海关执法局啊，在整个南加州地区展开大规模的行动打击移民，他们聚集在洛杉矶的市中心抗议。但川普啊是调来2000国民兵，说要来平乱，还放话说只要戴口罩的，通通都要给他抓起来。记得加州州长纽松就痛批川普是严重的越权，也呛川普说要抓就来抓他。但没有想到，这个美军证实，现在要加派的是700名的海军陆战队啊，要部署到洛杉矶了。国民兵有专属的战机跟战舰，军力可是比我们的国军还要强哎。如果说川普存心真的要把这事情给闹大，我们在电影里面看到的美国内战，难道这样的场面要真实上演了吗？蔡委员怎么看？川普是故意把它闹大的。因为川普方面认为这个事情闹大有几个好处。第一个好处可以转移国内外关税所引起的经济问题的焦点，大家会注意到洛杉矶的暴动，而洛杉矶的暴动，这个对川普看起来是他镇压民主党的一个好时机跟好方法。那第二个啦，他竞选的时候有一个很重要政策，就是要驱赶这个非法移民。然后他指示的底下的所谓 ICE， 就是移民与海关局，这个移民海关总署啦，他用一个匪夷所思的方式。那最近频繁的在加州动脑筋，他在共和党的州里面倒是没这么积极，但是民主党州呢就非常的积极，所以显然故意创造两党之间的争论，来巩固他共和党的政治基础。他怎么抓人呢？他现在就是比如看到有一个工业区，就把整个工业区包围起来，那包围起来就一一的清查他是不是非法移民。非法移民他们查很简单，问说你有没有社会安全号码，就是我们的身份证号码。社会安全号码如果没有的话，马上就抓起来；如果有的话，去查是不是真的，因为他那个上网很快，马上就查出来了。那你现在整个工业区这样的清查的时候，一定会引起一些冲突啊，那非法移民就会集结，那这个有很多支持非法移民的民众也会抗议他们违法人权，甚至于他们有时候是包围学校。你说包围学校干什么呢？因为他们利用很多家长来接孩子下学的时机，就把这个家长包围起来。然后呢，曾经还发生过一个在电视媒体上出现的画面，有一个妈妈被确认是非法移民，马上戴手铐抓走，那一面喊说我是来接小孩，我是来接小孩，说各种奇奇怪怪的状况都发生了。
不只是工业区，或者不只是学校门口，他们甚至于在住宅区里面像挡巷战一样的清查，一户一户清查哦。他为什么这么做？因为他觉得他抓非法移民可以讨好共和党的核心选民，可以讨好川粉，而且他善于制造对抗，无所不用其极。在加州制造对抗，他认为对他的选举是有帮助的。加州他怎么制造对抗呢？因为加州很多大咖，比如说民主党的裴洛西啊，民主党的州长啊，哦，以及民主党的那个以前副总统啊，哈里斯都出身加州啊。而加州在这种所谓对垒的气氛底下，他就开始开刀。本来这个有关于这个争论啊，找警察来就可以了，他偏偏不要，要扩大事端，派来2000名的国民兵。那你也想想，国民兵有什么了不起？我跟各位介绍一下，美国的国民兵有什么？有 F-15，有 F-16，有艾布兰这个战车、主战车，我们台湾还没有的嘞。啊，那还有什么东西呢？啊，那个除了飞机以外，哈，他们还有巡逻艇，巡逻艇都比我们海巡署还要来得大哦。所以，而且步兵方面啊，他们有榴弹炮，你可以想象，这整个的军队的规模比我们的陆军规模还要来得大，你就知道说美国的国民兵。但美国国民兵平常啊是驻守在各州，是听州长来节制指挥的。但是只要总统下令，就改由总统来指挥。现在加州的国民兵呢，就由总统在指挥，所以他调上去啊，就把整个包围起来。他为什么这么做？他觉得还不够啊，还不够，要调了海军陆战队。你也许想一想，海军陆战队是印象中台湾的海军陆战队在海滩爬来爬去，美国的海军陆战队不只是这样子，美国海军陆战队配备战斧导弹，你就知道说这是什么个海军陆战队啊。在菲律宾啊，他们架设了那种所谓的滨海作战团，就是海军陆战队底下的团体。它有很大型直升机，可以把整个卡车调到它所需要的小岛里面，而卡车上面是可以发射什么？可以发射战斧导弹跟其他各种导弹。还有这个国民兵有什么？台湾未必有的哦，最近才有啊，他们有海马斯啊，所以这简直就是一个配备很完整的军队，跟大陆的武警不一样啊，比武警的那个武器多太多了，用这个来包围老百姓的抗议。他说还不够，要派海军陆战队来。换句话说，他绝对要在什么加州尤其洛杉矶扮演一种什么镇压角色，然后让什么其他国家来，其他州来看，你还敢抗议吗？你敢抗议，就是这个德性来应付你。很多人以为美国的是民主国家啦，自由抗议，其实错了。在美国，只有权贵可以，一般人是不行的啊。像以前啦，上一次几年前啦，有个占领华尔街的行动。他们一下令就调来国民兵，如果你不撤走的话，各种方法都使用出来的。那曾经有个民进党的党主席，他说什么戴口罩是什么？抗议的人是什么？是这个合法的，是人权的啊！在香港戴口罩抗议的话，香港警察抓人，他说这不对的。就现在，川普说戴口罩抗议是非法的。请问你一下，这个民进党党主席叫周荣泰，你要不要去抗议川普违反人权呢？抗议给我们看呢？那要不然的话，这一道美丽的风景线是已经达到加州了啊。